大家吉祥。香港佛光道场因应新型肺炎疫情影响，大家无法到寺院学习，因此我们在前天开始推出迷雾讲坛网上学习佛法，每星期一三五在香港佛光道场的脸书上，我们上载星云大师迷雾之间文章以及读诵，邀请大家共同阅读聆听之后分享心得。而前天这么一推出，没想到投稿相当踊跃，近100篇的心得。这些稿件来自于美国、台湾、香港各地的有缘人，那我们现在要开始发表，大家阅读星云大师迷雾之间，人有没有来生呢？这第一篇是来自美国德州照顾怀真的心得分享，我们有请资传法师代读。人有没有来生？其实一个人生活在这个世间，一般只有苦的时候才会开始想起生生世世的事，要么怨天尤人，要么归罪于往事，其实这都只是在逃避自己此生的结果和责任。人有没有来生？对我来说，重要的是你此生有没有活着。活着更是一个艺术和极高的觉悟。如果没有过去式，那如何解释此生每一个人的遭遇？如果没有轮回，如何解释得天独厚和残障孤零？佛的教导是最积极正面、最慈悲的，此生欢喜的有机会继续他的善业，此生受痛苦的有机会因苦得乐。大江东去，它是无常，也就是机会。只要心中有一颗菩提种子，它一定会转世成智。以上是照顾怀真的心得分享。在推出迷雾讲坛网上学习佛法之后，我们也收到了中学生的分享。有中学生的分享让我们觉得香港的未来是非常美好的。现在就让我们来聆听佛教大光慈航中学三年级同学张婷婷的心得，有请知和法师代读。人在六道轮回中逃不了因果，今生所受的正是由前世种下的因果决定。如果我们多行好事，自然会有好的果报。我们对未来要抱有同情，因果循环，种什么因得什么果。譬如在考试中取得好的成绩，因为平时认真上课，对知识的积累所得到的善果。反之，如果一个人平时上堂心不在焉，一心以为雄浩干志，到临考试之前才临急抱佛脚，便不会得到好的成绩。正是因为他忽略了过程，令条件不具足，才得不到想要的结果。有舍才有得，有付出才有回报。所谓一切皆由因果，我们应该日行一善，日成一过，种什么因得什么果。以上是张婷婷同学的心得。青年的活力以及乐观开朗是我们乐于见到的。香港青年方如文的心得，我们要请资传法师代读。学习佛法能带给我们正知正见，只要有了正见，看待事情就会变得不一样，就好似漆黑中得到光明，引导我们方向，使我们有明确的目标。人生不是一条直线，而是环状的，没有开始，也没有结束。虽然业力维系了我们生命的过去、现在、未来，但明白因果循环，就知道我们可以积极培养更多善因善缘，把人生过得更好，将未来掌握在自己手中。以上是方如文的心得。
在佛教里面，长者是受到尊敬的。82岁的黄银庆长者，他也投稿心得，有请智和法师代读。他全程都有聆听，从字幕看到整篇的内容之后，更明白人生如时钟，是循环的，并不是直线。相信有未来，有因有果，平时多做善事，伤害别人的事千万别做，心要存正念，保持乐观开朗。感谢住持给因缘福报，受益好多。因一向不太懂得看普通话，只能猜到30%，对于简体字也不认识。今天总算听到看明，信心更坚定。以上是黄银庆的心得。我们继续分享吴志勇的心得，有请资传法师代读。人有没有来生，这是个大问题，但可从人生现实的生活中去感知。星云大师用春夏秋冬四季交替、成住坏空、生老病死等世间之现象来说明世间之真实是如幻之无端，又像时钟一样周而复始，片刻不息。生不是开始，死亦不是结束，关键在于缘。人既然有来生，应该为来生做规划，从而得到解救。 DNA 是基因密码，业则是生命密码。生命密码是远在天边近在眼前的，只要着重生活，要创造好因好缘，这些好因好缘定成为我们生命密码的部分，招感新的生命体。佛教讲无缘大慈，同体大悲，如果人与我不相干，我们定不会相互影响。正因为人与我是整体的，才会感同身受或相互排斥。希望更多人能在此人生的困境中找到三好的钥匙，开启生命密码，走出人生现实的困窘，创造美好的未来。以上是吴志勇的心得分享。继续分享笔名成的心得，请资和法师代读。这个寻求已久的答案，在星云大师的迷悟之间给我开导了。去哪里能寻找到他？他到哪里去了？这些都是不解之谜。我妈妈的离世令我痛苦8年，直到丈夫的离世，心碎的我让我有因缘与佛法接触，其后读大师的文章，了解到时间万物的流转，让我有力量走下去。再推算到妈妈及丈夫在临终的一刻，让我看到什么是善终。妈妈伟大的母爱帮助无数的人，丈夫培育无数的学子，超越讲师的职责，这都是他们一生的业报带来的善缘。拜读大师的文章，让我认识人有没有来生，再次唤醒我要动力好好地活着，学习佛法，好好去经营我的下半生。感谢法师。以上是情的心得。继续分享来自台北，笔名是金龙善者，请资传法师代读。我85岁的父亲到临终时都还觉得人死后就没了，这是他的人生观，但我一直存疑。到学佛后看了大师的书，也去道场听经闻法，才深刻明白一个人的出生是因为累世的业缘而来，诚如物种的基因是承袭祖传而生，而今世善恶因缘的种植和遭遇，则是翻转来生果报的力量。因为肯定有来生，所以我心中安住，步履踏实。以上是金龙善社的分享。我们继续分享刘家发的心得，请智和法师代读。人有没有来生，从小到大我都对生命和世界充满好奇，不断寻找有关心灵的答案。人从哪里来，又会往哪里去？后来总结出来答案，
就是定定人生目标，珍惜光阴，善用时间，过充实有意义的生活，不枉此生。信仰佛教后，我对生命有了新的看法。佛教讲缘起、因缘业报、六道轮回的概念，比起死后没有来生和死了以后必定再生为人，都要来得积极。由于业力的牵引，心念和行为成为牵引 业果的业因，从而有善因善果、恶因恶果。大师开示，业力虽然不能看见，但却如空气、电波和爱心等如实存在，无用置疑。我十分认同大师的教导，人有来生才会有希望，业报轮回指引我们戒恶修善，所以我除了为今生奋斗，也应该为来生努力精进修持。以上是刘家法的心得。我们继续分享随灵的心得，请资传法师代读。学佛前什么事都认为是理所当然，当在职场碰到进阶考验时，才知道凡事均有因缘。听了大师的开示，才体会凡事要有善缘才有善报，遇到顺境不要认为理所当然，遇到逆境也不要惊慌恐怖，人生本是苦，要知福惜福。从小大人都说我是个有福气的人，年幼还无法体会，现在学佛后才体会到我的福报是父母庇荫。但我也相信，因为我的前世种下了善果，造就我今生与人为善。大师教导我们要以慈悲智慧为我们人生的座右铭，其最终还是希望我们要有善根，提升自己，处理任何事都要正向思考。以上是水灵的心得。我们继续分享林富贵的心得，请知和法师代读。在我未懂事的时候，这个问题我敢人是不是有来生，但当我越来越长大的时候，最大的感受就是，当我认识佛教的时候，看过佛教的书籍，便增强了我对人生的意义。现今社会有不同的迷悟之间，我们如何取舍，如何面对，我们每一个人都要好好观照及反思，亦明白现在是无常的境。我们要好好保重自己及身边的人，让我们心灵缓解，疫情快就会消除。以上是林富贵的心得。分享上海青年黄子敬的心得，请资传法师代读。之前未曾思考过死后的生命如何，直到当下的疫情，每一个人都不得不参与这场以生命为主题的考试。我们爱惜着自己的生命，也无奈着看许多生命变成数字，每天在手机屏幕里跳跃，看到生死的流转来得那么突然，那么近。因为对生命的迷惑未知，内心不免恐惧。大师的文章说明人生的真实面目是随着因缘业报而流转轮回的，也提醒我们往往忽略了缘，过度关注放大了生前死后的世界，因而迷惑害怕。其实在当下就可以努力的缘才是关键，也是让生命面向光明的答案。这也提醒我，与其让心活在资讯情绪里，不妨多训练它专注在修持上。以上是黄子敬的分享。继续分享李梦如的心得，请知和法师代读。我一生深信生命是不死，死只是躯体，而我更相信六道的轮回。至于因缘果报，从每个人的长相、美丑、成长的背景、贫困或者富裕，答案就已经揭晓了。想要有一个好的来生，看看现在的自己就知道了。烦恼多还是少，
是正向积极还是负面消极，是慈悲弃舍还是贪贪吝啬。我们已经是今生打造来生，今生活得痛苦，来生也亦然。今生愿意学佛，来生就不同。谨记：诸恶莫作，众善奉行。以上是李曼如心得。继续分享来自台北陈淑慧的心得，请智传法师代读。大师提到，所谓一江春水向东流，日出日落去了会再来，都是在说明人有来生。想想人生不过数十载，诚如大师所言，人有来生才有希望。我们存活在这个尘世间，必须学会坦然面对尘世间的风风雨雨，才能活出真正的自我心态。那么此刻适时让自己学会面对任何困境都能一笑置之，这种人生态度才能让我学会放下，迈向光明磊落之路，人生才会有希望。以上是陈淑慧的分享。继续分享咪咪的心得，请知和法师代读。由于这次新型肺炎的疫情，从年初十五到现在都几乎没有外出，体会在这次两个月的疫情中，因为家人都不能外出而磨合机会就多了，反而更增进彼此间的了解。深深感到人受佛陀教育的弟子们都能够在任何逆境之中安分守己，继而有所得着。今生能为佛弟子是多生的福气，要好好把握。以上是咪咪的心得。继续分享邝小燕的心得，请智传法师代读。从迷至悟，以前读天主教学校，一直怀疑只要信耶稣就能上天堂，信就能解决所有的问题吗？那我是谁？从何方来？将归何处？前几年因《地藏经》上演一幕幕的奇迹，让我忽然对佛教迷恋起来，但出现了更多的为什么，只好去上佛学班、法会共修、做义工、读星云大师的书，逐渐见悟人生。原来一切都非我想我求，而是受业力牵引，找到了因缘果报的答案。闻和思后，落实人间佛教的三好四给：忏悔改过、修心养性、弃恶从善，还自发自当菩萨。行佛后体证更多，似乎有点悟了。一直最怕的老病死，现在再也不怕。不管善缘能否撑到净土，起码不堕三恶道；不管修行能否证到佛果，起码无负今生，还见佛法。以上是邝小燕的心得。继续何永贤的心得，请知和法师代读。学佛之前没有想到人有没有来生，刚学佛之后相信会有来生，曾经迷悟自己来生一定可以得人生，因为相信自己没有做坏事。在学佛的过程之中知道要得到人生是很难的，基本要求一定要受持五戒，要受戒不单止在行为上，还要在心念上。如果心念都要受戒，而自己的心念念头都被自己贪嗔痴慢疑习气带动，时时刻刻犯戒都不知道，幸好自己有听闻佛法，在道场的义工和佛光会平台上实践佛法，从中慢慢净化自己的身口意，给予自己的善缘，确保来生得人生。以上是何永贤的心得。由于时间关系，我们无法一一带读每一位的心得，而各位可以上香港佛光道场脸书继续阅读更多人的心得分享。那您如果也想分享您的心得的话，一样可以上香港佛光道场的脸书去留言。下一集我们的主题是大师为我们开示认识时间，今天的人有没有来生呢？
请大家记得大师开示，基因可以改变人种的品质，善恶因缘可以改变人生的未来，人世间的迷雾不可以不谨慎啊！愿以此跟大家共勉。欢迎各位继续阅读并且分享心得，祝福大家身体健康，愉悦自在，我们下一集再见。